自从我来到中国读书以后啊，哎呀，觉得这里的事情还挺新鲜的。不过呢，这里的用词啊和我们新马的确是有很大的不同，有时候啊还觉得很奇怪，很难说。我爸打来了，开个免提吧。喂，爸。喂。喂，哥啊，最近过得怎样？还适应那里的生活吗？还可以啊，只是我觉得我还需要一点时间适应这里人说话的方式。哎呀，有些用词啊，我还是听不明白呢。哦，怎么说？就好像昨天放学后啊，我要搭公交车回宿舍，那在路上呢，有一位老太太啊，她也上了车，对司机先生说：“司机先生，到站了，请您给我踩一脚好吗？”踩一脚？对啊，我也不明白为什么他要司机先生给他踩一脚呢？哎呀，过了不久啊，这个老奶奶又说了：“前面就到了，快给我踩一脚，快啊！”我很不明白。司机先生踩了吗？没有啊，我觉得很奇怪哎。然后我赶紧跑到老奶奶的身边，跟她笑了笑，打声招呼，然后啊，用力的踩了她一脚啊。结果老奶奶很生气，打了我一巴掌，很痛啊。他怎么这么不讲理？爸，后来我才知道啊，踩一脚的意思不是真的要你给他踩一脚，而是啊，开车的时候踩刹车的意思。的确是我错了。真是的，可怜了你。哎呀，真是，这还不是最糟糕的经验啊！还有一次啊，我叫我的室友帮我买笔记本哦。那他出门前问了我这样的一句话：什么？佩蓉啊，你的预算多少？要买什么功能的啊？什么牌子啊？不对啊，公，你这室友怪怪的哦。笔记本能记东西的不就可以了吗？还要是什么功能呢？我也觉得挺奇怪的。不过那个时候呢，只回了他一句话，我说都行，能用的就可以了，麻烦你了。1个小时后，他回了多少钱呢？1万元。1万元？1万元？1万元？对吧？1万元人民币，这不是个小数目啊，怎么办啊？哎呀！天哪，你那笔记本是镶钻石吗？怎么那么贵啊？你知道吗？我仔细一看，才发现他买的是手提电脑啊！什么呢？你让他给你买笔记本，他怎么买手提电脑给你？这样怎么行？你这室友这样是不对了哦。就是啊，爸，我告诉你啊 ，laptop 在这里不叫手提电脑，人们把它叫做什么啊？对，笔记本电脑，年轻人就简称笔记本的。我的室友啊，就以为我要买的就是笔记本了，我这次可大出血了。唉，真是的，以后要把事情先搞清楚啊。知道了。爸，不过啊，那天我听我朋友说什么他赶时间回家要去打车嘞。打车？我也觉得很好笑，好端端的为什么要去打那辆车啊？那后来我才知道啊，打车呢就是搭计程车的意思，也是有人说打的的。真的？还好这次你没有真的去打一辆车，要不然像是踩一脚的事件那样啊，闹出去大笑话来了。不会了。宝贝女儿，你现在在做什么呀？我要喝一杯酸奶。对了爸，这牌子的酸奶很好喝哦，我要介绍给我的同学喝，很给力的。蛤蜊？爸，不是蛤蜊啦，蛤蜊在那里，在我们那里是恶心的意思。这里的给力啊，可是中国现在正流行的网络用语哦，是很棒很酷的意思，像之前说的很牛。哦，那我懂了。上次我跟你妈妈去电影院看了《叶问2》是吗？那我也可以说这部电影真给力哦。对啊。爸，你吸收能力很强哦，很聪明嘛你。哎呀，爸，我看我们先挂电话吧，我想去绞头绞头？这又是什么意思？绞刑台的绞，头发的头，绞头。爸，你猜看是什么意思呢？听起来是砍头的意思嘞。那太可怕了吧！蓉，你是爸爸妈妈的心肝宝贝，冷静一点，不要想不开啊。我没有想不开爸，你误会了，而且我也很冷静。绞头啊是剪头发的意思，不是你说的那样啦。那听说呢，在这里是河北人的说法，绞头挺有趣的。你看看，
同样的词句在不同的地方、不同文化底下，会产生不同的意义。就是啊。哎，你可要趁这个机会好好学习哦。我知道了，爸。好了好了，我真的要挂电话了，我要出门了，不然人家打烊了，我还有脚头呢。好，快去快去。哎，好，好好照顾身体哦。知道了。再见。好，拜拜。哎呀，我看我要多和我的中国朋友交流交流，多学些东西。汉语啊，真的很有趣呢。去绞头了。好，谢谢吴同学的单口相声，谢谢。